我的猫，谁也别想动！检测到宿主护猫狂魔信念值突破临界点，触发隐藏成就猫奴的终极觉醒，特此发放破阶神物九转造化化钢丸。给老子破！化钢境这种感觉还不赖。怎么可能？你竟然……老泥鳅，刚才你打爽了，现在换我了。也碎！你竟然临阵突破化钢境，并且一剑破了我的内丹之力，本座败了。动手吧，给我一个痛快！